好好，我知道了，就这吧，我一会儿就去哈。啥嘛嘛？这不你哥打电话了，在学校里感冒了，又咳嗽了。啊，那这样？咱上学校里看他去呗。中啊。上那卫生室里去拿点药去。还得上大鹏学校里去一趟。大鹏打电话说咳嗽有点，这是几天了？2天。我先拿2盒药，试试哈。咱妈不行的话，然后咱那哥去看你。你哥一会儿去，回来都黑了。给你妈说声意思。你自己在家吧？上大鹏学校里去了。在位啊。大鹏咳嗽，学校里打电话了。他上你给他拿这个。我给他拿上卫生室拿了几包药，人家准备的。去看一下。给老公来去了。你看，走之前给他爸加点痰，好了，冻上你吧，老妹儿。妈，干搁这挺的嘛。他感冒了，不能吃了了。等感冒好了再吃啊。那给他拿几个，少拿个。那再给他拿药吧，现在吃。那中。你要别疼你哥哥了。大鹏还得有8个小时才能放学嘞，搁这个附近这往给他买点吃的去嘛。说。你哥想吃啥，你知道不？给他买份馄饨吧。要2份吧，你要1份，你哥1份中吗？我不知道，我今天还不饿嘞，我俺哥打我一份。俺你哥打包呢。要1份馄饨。好了，谢谢我妈。走了哈。这是二鹏给他哥哥选的饭，看你哥爱吃不？走，你给他放下了，放下了，10块钱这一份，看你哥了吧？有放学了，有5点放学，还有5点半放学的，应该是分期吧。好了吧？那就行了吧？可吃了，大鹏。你吃了吧？有，1天吃1包，那个吃俩。给你买点馄饨，给，还热乎着嘞。这1份你也吃馄饨。你要是觉得吃了药不好的话嘞，你再给我打电话，再上药铺里看一下。多喝点水，走吧，拜拜。这平时都不让孩子出来，正在门口呀，把东西递给他，让他走了。我看那其他家长有搁这边给他送吃的，还有送药的。这段时间反正感冒的挺多的，家人们你们也都注意身体哈，拜拜。